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康康。Hello， 我是 Eric， 来自台湾北大高材生，同志相亲网站 CEO， 就是一个同志红娘，同志大家比较好理解。然后我这2-3年大概见了不下1000个，我们就是男版的这个真爱网，先前在台湾做，在大陆做了2年，北上的话各有大概600个，然后其他的城市剩下大概有1000多位。成为会员就保脱单吗？这个真的没有办法保证，没有非常帅的顾问这不是重点。就是他会去了解你，他会在我们的库里面去帮你匹配到最好的。这边的特色就是这边大家都想要找稳定。我突然间想问一下，因为你现在有在大陆做过，然后之前有在台湾做过，你觉得整个的群体上面在寻找对象的特点当中有没有很大差别？我觉得惊人的一致，就是大家审美然后要求的。我以为台湾会稍微多元一点，没有一样。然后只能说大陆这边可能会多了一些，比如新婚啊、代孕啊，就是一些社会问题的。对，了解，无缝接轨，真的两岸是虽然不保脱单，但是你们保售后吗？售后是什么意思？说清楚一点。是就比如说，我今天碰到另外一个这个客户，两个人很快的好上了，然后1周之后觉得不合适，又分手。当然这种情况我们非常就是 OK， 就是你可以再继续约会，再继续认识人。这样的情况在我们这边很常见，我们叫暧昧约会中。那如果他处于暧昧约会中的话，我们会暂停帮他配对。但是说实在，他们会不会交往，那还是要看他们自己的两个人的造化。你觉得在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就是人工有一个 push 的过程，让他们进行配对的时候，这暧昧期和自然的恋爱的暧昧期的时长，我会觉得自然的话，大概就是不要处超过1个月。对，你是说的差不多吧？到1个月，1个月之后就是朋友，或者就是没错，拜拜了。说完全没错，就是事实。然后其实我们都一直以为说，如果我们从中去撮合，它会不会比较快？其实实际上，如果2个人遇到对的人，其实他根本不需要我们撮合，对，他们很快就会自然在一起。像那种要撮合，都是可能其中一方特别喜欢对方，然后来哭说我可以帮个忙吗？然后我很喜欢他这样子，拜托。可是通常你知道这种结果也不会太好。你觉得你在哪些方面可以帮助到他？我觉得就是要劝他，就不要那么上头，就是你自己上头会让对方下头，看看你自己的样子，所以我就会提醒他，就是要情绪稳定。你有这种经历吗？我小时候，我还是一个蛮自爱的人，那说明你情商蛮高，不是那么容易上头。我以前有发生这种蠢事，然后这种蠢事大概经历1次就不会再那么蠢，所以我看他的样子就觉得说，我看我以前那么蠢的样子。我们其实都会给外形方面的建议，就是其他方面这些谈吐啊，包括他的知识素养，其实很难再改变。上个月好像才就是让一个就是想要加入的会员，就建议他的剪头发，然后其实我们也很难过，觉得为什么要去改变这个，就是会内心会有点挣扎，但是会不会有点政治不正确？对。但是说实话，我就提到小时候，我小时候可娘了，我们都娘，大家都娘。可是你不是在北方，在天津的话，对呀，所以就是必须要把这件事遏制住。但是我发现就是永远遏制不住，因为你会发现你的小学同学和你升到了同一个初中。那为什么后来这个东西不见了？你觉得？就是自己改的，完完全全是自己改的。语速变快，走路变快，少跟女孩子玩，然后说话 man 一点，自我暗示到成为你内化的一部分，就是娘的那个部分已经被我完全锁在了心里面。我发现我成功了，因为大学没有任何人就是在说我娘了，但是那刻我一点也开心不起来，因为我知道我把就是我的一部分锁进去了。但是你没有办法去否认的是说，当你把自己趋近于主流审美的时候，所谓的市场变好了，对吧？你更受其他人欢迎了，因为即使是 gay 里面 gay 大家也大部分都在追求的是一个男子的气概，或者说一个男性的荷尔蒙的一个感觉。对，就我自己吧，在初中的时候比较引诱，大家会叫我什么人妖杨妹妹这种， Oh my god， 因为我姓杨这样。
然后但还好那时候不是很走心，然后后来上大学就开始健身，然后后来就没有人再说过娘这件事，就是有些那个网友还说我是加一，可是你说会不会觉得心里话会不适？其实现在也慢慢习惯，我也是慢慢习惯，但其实我们还是有保留心里那个柔软的一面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其实我已经关注你们的平台一段时间了，公众号吗？对，因为公众号里面有写到很多我觉得蛮有意思的文章，但是忽然间就收到了一则通知，就是说 Gather 会对于服务费有一个涨价，纯零涨幅最多。我们也是蛮挣扎的，之前是所有人都一样，但现在会针对不同的角色去做，还是因为每一种角色它的适配性的程度，就好配的程度不一样。简单来说，就是纯零确实是比较难配，纯零大概占了20%左右，其实挺多的，挺多的。这样一般来说不分或不惜零，然后偏零或纯零，其实他们都不会接受纯零。那我觉得或许对很多人来说，他会感觉到不适，我就非常对我非常抱歉。但是我觉得我们两个聊，就是也会直接面对这个议题，希望去挖掘或者是解释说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做。我们有很多所谓的成语啊，遍地飘零啊，无依无靠啊，就是各种各样都指向就是零多一少的这个现状，而这个现状到底是如何来的？我们其实有发现一点，就是如果你把这个年龄段拉开，发现25岁以下的偏零可以占到60%。然后当你年纪越大，就是比如说你到了35岁这个阶段，然后它的偏零的比例就会变少，反而因为年龄的增长。可是它其实是同一群人，其实有一部分人他的经验还是偏少。当你没有经验的时候，你还是会倾向选一个零，而不会是一个一。这是第一个关于经验。然后第二个，其实他会比较先把它投射在一个女孩子，然后想要找一个男孩子，因为我们看到的电视剧都是这个样子，对吧？对，整个文化让我们去默认说，我们只能带入那个女主角。那第三点来说，我上次去三南一宅那边，然后他们就说，他们其实在那个时代，就是要去公园的时代这样子，他们以前是不会先问别人说，哎，你是什么角色？直接问现在几点啊？你有火吗？走吧，跟我走吧。我喜欢这个桥段，我觉得蛮浪漫的。是，大家不会那么 care 角色，是说我看到你这个人，我当你是一个人，而不是先用角色来分类。因为这个软件的时代，就是你要先选一个角色。其实明明就是可能他也有机会当真的吗？对，相信我。那我们这边其实有很多从零转一或从一转零的，其实是不太建议大家硬性把自己先设定成为一个角色。我总觉得在软件上面大家都会说没有什么不分，就是0.5偏1只做0。以我们这边的经验来看，其实很多部分他是真的不想要把自己限定成1-0这个角色，他对于性别这个意识比较包容多元一些，所以他会觉得说，我为什么要把自己非要框在那一个地方？对，所以很多部分是真的部分。对，所以这跟大家想的也不一样，就是大家不要再那么妖魔化部分的人。对，我们都是不分吧？对。我其实现在有一个好奇点，为什么你说第一个原因是因为经验，就是大家在没有经验的时候就第一次就是要去做0而不是做1呢？因为大家会害怕说我没有办法做，因为做0会更做0只要躺在那边，你做1有很多压力，心理压力、生理压力，状态好不好，你有没有技巧？这样很难的。也是，对。那我想公开一个小的桥段，就是我之前在单身的时候有和一个小朋友有尝试过，然后他说自己是0。然后他在来了之后有跟我说，就是说他其实蛮想尝试做1的，所以那次就是我教他做了1。你知道很多人，我的状况是，就是有一些1会暗示我说，就是你要不要尝试做看0，就没有遇到技巧好的1，就你遇到一个技巧好的1会很舒服。我其实也会有相信这样的一件事儿，很多就是有一些1他会这样暗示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他讲好像有道理。就刚刚其实我们聊了很多关于年龄的部分，但其实我在好奇，地域差别会是一个条件吗？因为比如说，
每次都说啊，成都的零坐着高铁就去西安找一了之类的，这些真的吗？西安真的就是西安的1:0比和成都的1:0比，真的就我觉得北方啊，其实它的1的比例真的会比较多，我没有骗大家，这是从我们数据库拉出来，因为我们过去2年已经收集5万笔，而且是很分散的地域性的数据，所以这个东西是很像随机抽样，所以基本上这个数据还是有可信。然后南方你到了什么广州，那个真的是蛮惨的，这能说吗？台湾也很惨啊，就是真的。但是你会不会觉得山东、山西这些地方多，是因为很多人没有完全的自我认同好？我觉得你还是要相信大家现在资讯那么发达，自己还是对自己的认知。只是说，我觉得可能是那边大家会更吃的东西不一样，吃面食。他们吃的什么？说吃馒头啊！我要多吃一点。我觉得是因为他们那边的可能觉得偏向做艺，会觉得自己比较符合一个社会的期待啊。对，我其实也说的是这个方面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聊了一些关于0多1少啊这些社会因素，但是现在我想回到 Gather 这样的一个平台，就是所谓的纯零非常难交友，或者说娘会是一个减分特别高的一个项目。就是在这样的一些境遇当中，你有什么感受吗？其实也是蛮无奈的，因为其实我们还是看得到每个人他的性格好的一面啊，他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优点，当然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缺点，但是其实最麻烦的还是关于性别气质。就是所谓娘、女气或是阴柔这个，只是说目前在国内的这个状况来说，普遍来讲的一个喜好吧，大家还是比较抗拒这个。那我讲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就是他有一个人，他可能会担心说，那如果你这样的举止跟我走在街上，那会不会让我显得很容易出轨？这样，那就是很多人他比较深贵的人的担忧。那另外还有一些人会觉得说，那我就是喜欢一个男孩子。那如果我要喜欢像一个女孩子、男孩子，那为什么不去找一个女孩子就好？其实有时候我们的会员这样跟我回的时候，因为我都很希望他说他可以看到对方多元或好的一面，可是他这样回我的时候，说实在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他。这2年大概在大陆地区成了多少对啊？成了应该有100-200对吧？那大概能占到15到25，我觉得如果时间再长一点，应该会有更多。OK，就是有牵线了这么多个，可能不一定是你啊，可能还有你的同事们。对，但是有没有一些所谓的脱单秘籍给到大家？比如说我们5月份去北京找了一对，然后他们2个状态是，其实他们有跟我们说，他们如果在软件上，他们可能不会滑彼此，你知道吗？可是为什么他们会决定彼此？是因为当下都觉得彼此是一个非常好的状态。那个感情的连接一旦建立，那他们就很快，比如说2个月、3个月，那个越来越深。然后有没有感情的经验，其实会有蛮大的关系。对，因为很多人会跟我们说，就是他永远都有一些可以挑剔别人的理由。可是另外那种会交往的，他是永远都会告诉我们说，为什么他可以看到别人的好的那一面的点，所以就可以维持一段关系，而不是说我就是我要这个，我要那个，我挑剔不完。是，每个人都有缺点，这样子。我最后还有一个好奇的点，作为一个红娘，当你自己在找对象的时候，对，会不会说去带入到很多你对待客户的这些？其实反而不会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看到太多。就是怎么说呢？太多的例子，然后你觉得那些例子真的是会让你当一个警惕，所以你现在反而喜欢一些最纯粹的东西。了解，比如说这个人性格很好，这个人对你很好，这个人能看到你的好，这个人呢，就是他不会挑剔，对，所以单身那个会不会进入一段关系，他还是非常看那个人心理状态。OK，对。好，今天跟 Eric 有聊很多关于相亲平台的一些事儿。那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记得1键3连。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